2块买包子吃。我走，别打我。这，2块买包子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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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，2块买包子吃，2块买包子吃，给2块买包子吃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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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人一生平安，谢谢，好人一生平安。这个是什么菜？拿一点吃，行不行？啊，那我拿走了。啊，谢谢。好人一生平安。这个老板娘，她带我去干活，她床不要了。装起来，不用搞了。啊，装起来，床不要了。床不要了。啊，行不行？钱我就从你工资里面扣啊。10块钱，老板娘，你给钱。你10块钱都没讨到。没有，今天就开张，这个大哥这里2块钱。这个大哥人很好。大哥卖完回家了。哎呀，真好，这个大哥。我以为你认得我，不认得是吧？不认得。这2块钱还给你，这个老板娘带我去吃好吃的了。这样子，大哥，今天相遇是缘分啊！你看啊，我编个魔术，你看一下啊，你看一下，噔噔噔，我扮的像不像？像啊，没有人认出来我啊。你刚才看了。有没有发现？那这几个瓜送给你了，这几个送给我了，送给你了。大哥，这样相遇是缘分，交个朋友，这个大吉大利啊！祝你以后顺风顺水啊，心想事成，家庭幸福，好不好？这样子，来，我再送一瓶我们这个洗发水回去给你用。这个是去屑的洗发水，有头油头屑的啊，兄弟姐妹都可以用这款洗发水。然后在外面全国统一价是79块钱一瓶，我放在视频左下角链接，39块9啊，给大家发2瓶，收到货啊，大家可以先试用，好用留下来，不好用直接给我退回来。来，早点回去了啊，谢谢了啊，您贵姓呢？贵姓？姓曾啊，好的，我小姓赵啊，今天相遇是缘分啊，那后会有期啊，那我先走了啊，再见啊。2块钱有嘛，兄弟啊！姐，我外地的，借我2块钱有嘛？没买妥啊！老板，可以借我2块钱嘛？我不是老板，我是。借我2块钱有嘛，兄弟啊！大哥，借我2块钱有嘛？有2块钱借嘛？大哥，可以借我2块钱嘛？可以啊，谢谢你啊，你过好了。今天买了好多钱？买不到啊，没买妥啊。谢谢你了。明天又出来结交有缘人了。我把生日过来了，那个2块钱放到你了。要，你老人家啊不容易。要，来了。有了，有钱了，你看了。
有情，知道吧？哎，辣椒都是你的，好的，听见。我的辣椒就是1.8斤嘛，1块钱一斤。有称吗？我没称。问一下你多少？问一下你给我多少？我就多一点，少就少一点了。你给我多少？40斤有吗？你给我40斤40吧。40斤，40块钱。可以。哇，你看这个大叔真的，他说40就40，太好了。好，开心吗？开心。你开心，我跳个舞给你看。你跳得好啊！跳得好，我送个红包给你。拿着，给我算了吧。拿着了。我要不你的钱。要，没事的，你都更好。我没钱的时候，你要借2块钱给我，拿着。拿着，收下，拿着。没事，收下啊，没事的。来，我再送点这个身体乳给你，你拿着。那个不要。这是你的，拿着。来，要，拿着，不是，收的。再送点这个榨菜给你，拿着。拿着。你帮我看一下，我买点东西过来。谢谢了啊，走了。好。老婆，这个菜是你的。豆子了，豆子。吃的好甜。这样子，我今天那个钱包掉了，刚才向那边阿婆借了2块钱，还差几块钱坐车，可不可以借一下给我？没有3千哦。没有3千。好，我打扰了。阿婆，今天那个钱包掉了，手机又没钱，能借几块钱给我搭车回去吗？可以借几块钱给我搭车回去吗？多少钱的？手机今天手机没钱，就是要几块钱搭车回去。那也可以吗？好，没事，没关系，好，打扰了。阿姨可以借几块钱给我搭车回去吗？2、3块钱。就3块5啊。没有啊。阿姨可以借个几块钱搭车回去吗？要多少钱？我现在差3块钱，刚才对，在那边向那个阿婆借了2块钱。够了。1块钱就够了。记生活。对，谢谢你啊，好人一生平安。好。今天要出来结交有缘人了。今天卖完了。还没卖完。这样子的。这个怎么卖啊？卖3块钱了，好吃的。哎呀，我把那2块钱我借拿钱过来了，把那2块钱还给你。不用了。哎，要借有还嘛，对不对？看我现在拿了钱过来。我在那边跟那个阿婆借了2块钱，跟你借了3块钱是吧？这3块钱有借有还是吧？再借不难。这个菜是你的。反正这个菜我也需要，你把它卖给我吧。好不好？卖给我。卖了你也早点回去了，等一下下雨了。大叔，要菜吗？你要你认识啊？不认识啊？送点给你好不好？送给你，我自己吃不了这么多。送给你了。
还要吗？不要100够了。都行不用钱，送给你。老人家。都这样你要干嘛？哎，一把菜又不是多少钱，是吧？12块钱是吧？啊。阿姨，这样吧，刚才你也帮了我的大忙，刚才我不然没有那3块钱，真的没法做吃。这几块钱也不用你找了，没关系的，收着，好不好？我们今天你帮了我也献个爱心，好不好？你今天这么好，是不是？没关系的，好不好？几块钱没关系，没关系。不要。另外我这里再送100块钱给你买点东西吃，好不好？不用，拿着。你的善良，不用我来买单。阿姨，收着。没关系的。阿姨，你听我说，没关系，我刚才只是那个钱包掉了，现在我找到朋友拿到钱了，知道不？另外就是2罐那个莲藕粉，就是用那个滚水啊，是冲泡来当早餐晚上都可以的，你拿回去好吧，送给您。谢谢。不用，这个没关系的，收着，一点心意，好不好？一点心意。哎呦，你也是很善良的，一点心意，好不好？拿着，没关系的，收着，好不好？没关系的，您拿着，早点回去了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也再见了啊！好，谢谢啊，再见。没关系，拿着。稍等阿姨，没关系。此生注定分开，就让这一切隨風裏飄去。就讓這一切隨風裏飄去。如何講起這一切似個夢，在這吻裏獨知感覺中失落，是你今天與我分開，始終結束這份愛，望着你背影消失好無奈，從來不想總有太多意外，卻是命運阻住我的將來，令我彷彿中一息間感覺不再被愛，記憶存在腦海中凌亂。对面的大爷，你卖日米，这里的日米好多钱一斤？块钱一斤啊，是不是太贵？别人只卖8毛钱一斤，也可以，对不对？也要多了嘛。哦，大叔，我是出来唱歌的。唱歌刚才唱的好不好听？我这个脑壳上耳朵不到听见了，耳朵听不到。你就说唱的好不好？我这唱的好啊。唱的好，唱的好，我要收这个演唱会的钱2块钱。我这没买图，你这个8毛，那你送3斤，这个送2斤吧，给2斤给我抵数好不好？2斤给我抵数，行不行？啊，来吃开啊！我要这个，拿个袋子给我装好不好？哦，拿这个给我，再拿几个这个给我。哦，你还包开给我，这大爷还包开给我。哎，这大爷人真好。有的。今天又出来结交友人，谢谢你们的支持，感谢。啊！老虎的头上这要买2块钱呢。啊，有的。旁边那个阿姨说够了，这么老买2个钱不容易啊。哎，这个是你老公吗？你老公啊？
这差不多了，6个啊。啊，差不多了6个。你老婆骂你啊？哦，这骂我的。骂你就骂你吧，不管他啊。阿姨，跟你唱首歌好不好？啊，是唱一首吗？不唱，没事啊，我再收2块钱。一看歌这耳朵不听见，要收2块钱，耳朵听不见了。哎，那没办法，那我走了。哎，潺潺的笑，现在的你。你的日历怎么还没有动？没人要，耶！你看你的日历还没人要。哎，这个好多钱一斤，大叔1块钱斤？1块钱一斤啊？这样，全部帮你要了。这个包原来我的手机给你啊。啊，要得了吧？要的。要得了吧？好，是啊，装起来，是啊，装起来，用到这里35块钱，哦，好不好？哦，卖了多少今天？就买个袋子吧。哦，这是我帮你买了。哦，5块钱不找了。不讲了。耶，来，送块肉回去吃，开心不？要的。来，想买什么东西买点吃。我完全钱我不要了。钱不要了。哦，没事了，年轻人孝顺你的。哎，好不好？哦，哎，有句话是说吃亏是福啊。等一下回去啊，跟老婆说啊，你说我今天也那个了，吃亏是福啊。早点回去啊。来，你这个是玉米，我这个是玉米野生的葛根跟那个山药，啊，玉米粉，送1罐给你回去吃，啊，哎，来，这个是涪陵榨菜，哎，送点这个榨菜回去吃，好不好？走了。谢谢你给我的爱，今生今世我不忘怀，拜拜。老婆又走了，没有办法了。朋友，能帮我个忙，借我几块钱坐公交车吗？没有啊。阿姨，您可以帮个忙，借我几块钱坐公交车吗？不是，借我2块钱有吗？1块钱都没有。1块钱都没有啊！二叔，能帮个忙，借我几块钱坐公交车吗？没有啊。阿婆，冇錢啊！你冇錢啊！攞大婆都有。二叔，你好，我是外地过来的，能借我2块钱坐公交车吗？啊？借我6蚊雞有冇？有人買到嘢就有啦。買到也有啊。哦，謝謝你啊。你買這個，好不好賣1般啊，不是好，很好。今年要80歲了。74年。哦。74年的。哦，这样子的。好，那我拿走了啊。好，二叔，还在这里啊？啊？还没卖完？没有啊。没有啊。哎呀，刚才遇到我朋友了，这2块钱还给你了。不用了，谢谢你啊。这个鸡蛋多少钱斤？18块。18块，我全部帮你要了。拿个袋子装起来。自己家鸡养生的吗？自己家鸡生的。是啊，自己养的。来。啊，这鸡蛋很漂亮的。养了多少鸡？几十个。养了几十个。哦。老人家也是这样的，没有办法了。年纪大了。80岁了啊。干什么都不行了。3斤6两。3斤6两啊。我算一下啊。64块8。65块钱啊。然后这个也称了吧。这1斤左右的。给70块钱给你，多给你几块钱。谢谢你，谢谢你。不用谢，到时候这样我再送200块给你买点东西吃。不用了。拿着，没关系的。早点回去。这么大年纪了。是啊。买一条裤子啊。他说3吃来，拿着。不用了。
早点回去了。啊，好不好？回家了。好，握个手啊。啊，你好。好啊，祝你人缘进账。好好好，好的，谢谢好，回去了啊。好，再见。家境有限，没有办法年纪大了，干什么都没有办法了，老婆又走了，没有办法了。埋在三生石下面，有你的世界是我要的彼岸，注定了生生世世的纠缠。爱恨没有脚，梦破没有完，此夜是人心无情斩断，无怨无悔，别笑我疯癫。相爱的人不过是路过人间，爱恨没有脚，梦破没有完，写不完爱的执念，轮回百转，走不出循环。而你是我心甘情愿做的茧。走，我们去那边，然后我们买一点肉过来啊。三天没吃饭了，给2块钱买包子吃。老板，给2块钱买包子吃。今天又出来结交有缘人了，兄弟们，等一下去感谢一下那位有缘人，我真的是太难了。就那些大网红啊、大明星，他们就那么多人喜欢吗？人家带货，各种的支持，买。而阿姨带点货，有些人就说：“阿姨，你传递正能量，有人去了啊，兄弟们，谢谢你们的支持，感谢。”我拿回去煮啊，要钱，多少钱？50块钱一个，我没有钱哦，没有钱不行啊，不拿走，那你给10块钱我去买饭吃，给10块钱给我买饭吃，给5块钱好不好？哎呀，你今天卖了好多钱哦，给多10块，给多5块嘛。还给5块嘛，买中午饭吃要10块钱，哦，那我谢谢了啊，鸭子我就不没收了啊，好，那我拿走了，哎，好，是你的是吧？哦，我搞错了，我因为这个脑袋短路，我以为是我的，我记错了，这个大叔你这么老实啊？老实人，好，那我走了啊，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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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还在这里啊？没卖完啊？拿这个肉跟你换好不好？拿这个肉换一个鸭子。换个鸭子吃，我没有吃过，跟你换好不好？换不换？那我拿走了，我拿一个，不可以反悔啊，好不好？我拿走了，哦，我走了，哦。还没卖完啊？没卖完，好多钱一个啊？那边呢？那边有个老板，他说要，可以吧？啊，那我给50块钱给你啊，50，鸭子是我的了。哎呀，我想起来了，没地方煮啊，家里几个人吃？就你一个，
那带我去你家吃饭行不行？可以啊。哎呀，这个大哥老实人啊，这个大哥人真的好啊。我那个鸭子拿肉换的，亏不亏本哦？你亏本没有？亏不了啊。为什么亏不了？自己养的。哦。这大哥好有格局哦。啊。那我一起装了啊，大哥，你人很好哎。哎呀，来，我变个魔术给你看啊。马里马里红，马里红，我会跳舞。来。怎么样？我长得帅吧？啊，长得帅啊！哎呀，鸭子跑了，鸭子跑了！等一下买一双鞋啊，买双鞋。这个不要你的，给我。大哥真的客气，太客气了，不用啊。哎，来，大哥，这个红包是我一点心意。今天啊，你真的老实啊，忠厚，然后的话感动了我啊。这个一点心意啊，拿着。哎，还有这个鸭子，还有一只鸭子没给钱，来，这个是那个鸭子的钱。有，这大哥真的是很那个，来拿着啊。哎，这样子50块钱一个，是不是便宜了点？还给多20块钱？有了，拿去。来，拿着啊，收着没关系的。哎，这大哥人好啊，真的很好。大哥，再见啊！块钱回工地。哎，小菜啊！小菜。阿姨啊，可不可以借3块钱给我坐公交回工地啊？3块钱。没有啊。好。老婆，可不可以借3块钱给我坐公交车回家，回工地？我了，我没有好，阿姨，可不可以借3块钱给我？要我3块钱，我在这里找钱的很辛苦哎。啊，好辛苦啊！阿姨，可以帮个忙吗？我从下毛过来找老乡没找到，我要回去坐公交车，可以借3块钱给我吗？这3块钱呢，我没有零钱啊。没有啊。大叔，能借3块钱给我吗？让我拿你，我都找不着了。婆婆，可以借3块钱给我吗？借3块钱给你？对，我要回下毛坐公交车，来这里找老道。没找到。对。给我呀！您这么好啊，阿婆，这么好啊，好人好报啊，祝你一生平安啊！好的，谢谢你啊！我改天过来一定给回你啊！不用啊！今天又出来结交有缘人了，兄弟们，等一下去感谢一下那位有缘人，我真的是太难了。就那些大网红啊、大明星，他们就那么多人喜欢吗？人家带货，各种的支持，买。阿姨带点货，有些人就说：“阿姨，你传递正能量，你带什么货？你要是带货，我以后我都不给你点赞了。”兄弟姐妹们，阿姨只是想将自己吃过、用过不错的产品推荐给大家。比如啊，兄弟姐妹，我今天又拿一箱出来送给那些有缘人啊，送给叔叔阿姨。就这个香港九龙的透骨贴啊，我说实话，我自己用了1年多，因为我平常看手机老是低个头，老是啊这个弯个腰，所以的话我自己真的能用得上。而且很多叔叔阿姨啊，尤其干重活干累活，他们真的能用得上。兄弟们，去香港这样子一盒要69块9哦。今天我也兄弟姐妹们豁出去了，我给厂家谈了一个机制，拿39块9，兄弟姐妹们给你们到手6盒，6盒就是72片啊。收到货，兄弟姐妹们，你们先拆开其中一盒去感受，如果对咱们有帮助，您给阿姨做个宣传就可以了。兄弟姐妹们，这次我对这个透骨贴非常的有信心。而且收到货，兄弟们，你们不要着急，拆开一盒去体验它。如果对咱们有帮助，咱们就留下来；如果没有帮助，兄弟们，你就原路返回，把这个拆的一盒啊，你用个几天不行，把它丢了啊！兄弟们，我就是厂家，他就是这么有信心，阿姨也有信心，因为我用了有1年多时间了，兄弟姐妹啊，
然后很多兄弟姐妹说阿姨怎么下单？我不会下单。点开阿姨的这个头像啊，再品商品橱窗，然后的话你就往上面滑啊，如果还有其他的商品都有啊，这个扣补贴你就可以看到了，去下单，好吧？我其他的不多说了，我也去结交有缘人去了啊，兄弟姐妹们，谢谢你们的支持，感谢。这样怎么卖来了？一个5块，一个7块。就这吧，我传药了。啊，对，我刚好需要菜。好，你帮我包起来。啊，南瓜，我帮奶奶买了菜先啊，等一会儿再说。啊，等一会儿再说。奶奶今年多大年纪了？奶奶70多了。70多了，这菜都是自己种的。呀。哦，那也不容易啊，自己种点菜。27啊，给你了，30块钱吧，奶奶。奶奶。谢谢你了。不用谢。谢谢你了。奶奶，我刚才我车停在那边，我刚才看到有一个戴着个帽子的那个农民工，你是不是借了他3块钱啊？你这么好心的，你平常都做这么容易帮助别人吗？你看到？对呀，我刚才车停在那里嘛，我看到了，所以我也过来帮一下您老人家。谢谢你，我也谢谢你了。不用，是您怎么这么好心呢？他说，哎呀，他真是太可怜了，他大车回上毛没有钱。哦，大车回下毛没有钱。对，叫我借3块钱给他。给你了，不用了，不用记住了。你这样说不用他还。好心啊！像您这种好心人，我们要宣传，您的这种善良值得我们学习。我带一个人给你看一下，你看认不认识他？啊，你等一会儿啊。是不是我刚才？是吧？你就是人的了。谢谢你，奶奶，你真的太好心了，真的让我非常的来，这200块钱，不用，拿着，您拿着啊，这是我的一点心意，这是我孝顺您的，好不好？这个牛奶也是送给您，好不好？不用，这个是您的善良，应该的回报，知不知道？好人要有好报嘛，是不是？一定要拿下，收下，拿着，你拿着，来啊！谢谢你那个买这个菜，你不要这么贪心。您不要这么贪心，奶奶，您的人品真的我非常的敬佩。所以要帮的呀，帮一下。小事呀，这个小事，不是大，不要是多少钱。不是多少钱，几块钱就。几块钱是吧？不是我们，不是很有钱。那你有这份心，知道吧？你有一个善良的心，知不知道？你才会认为他可怜，会帮助他，是不是？还是奶奶是这样子的。好，奶奶，我先走了啊。来，你拿着，好，收下啊，一点点心意，拿着，不要客气了啊，谢谢你。